为什么你骑自行车的时候它不会倒？你可能会说是自己操控的好，但这个看似简单的问题其实到今天也没有答案。过去科学家一直尝试弄清自行车保持平衡的原因，但发现现有的科学理论根本解释不了这个现象。1910年，索莫菲和克莱因提出陀螺效应，高速转动的陀螺会产生角动量，即使受到外力干扰也不会倒下。自行车前进时，车轮就好比陀螺，只要转速够快，不管车上有没有人在操控，自行车都能保持几乎恒定的方向前进。这一番理论是当时最主流、认可度最广的观点，直到1970年，琼斯给出了反驳的依据。他设计出有一大一小两个前轮的自行车，两个轮子会朝相反的方向旋转，也就是说它们的角动量是相反的，这样便抵消了陀螺效应。在这种情况下，自行车仍然能平稳前进。随后，琼斯提出了一个新的理论——前轮危机。由于自行车前轮中心比车把更靠前，所以会带动转向轴往相同的方向转动。因此，如果车身朝一个方向倾斜时，车把也会朝相应的方向转动，从而收回重心，自动扶正车身。这个观点再次让当时的人信服。但2011年，荷兰一个研究团队又把这两种理论都推翻。他们设计出一个既没有陀螺效应，也没有前轮尾机的自行车，在无人操控的情况下，它依然能平稳地前进。从此，自行车保持平衡不倒的问题再次无解。那你觉得骑自行车不倒的原因会是什么呢？